现在国民党很担心罢良后会出现叫做后续的模仿效应嘛？原来罢良第一阶段、第二阶段这么容易哇？那接下来立法委员是不是在明年刚好届满一年？哇，全台大罢免就可以起来了。对，但是我是觉得蛮可惜的，明明在野党在这个时候，就比如说我讲哦，你明明就是突然要去挡预算，可是你要去想哦。你看台风马上进来了，这预算里面包含着有非常多滞洪池啊等等相关的预算，你应该赶快通过吧？你问为什么你现在这么紧张的，然后要去你这个叫做这个猎杀20绿委？没有啦，名单都出来了。这猎杀20绿委的名单呐、啊，里面他们故意集合了哪些人？苏系的人马嘛，比如说新北市的人马，你看到有几个哈？还有潘孟安，所谓中南部的潘孟安人马，但是我觉得很瞎。你知道很瞎的原因是什么吗？是什么？第一个我举例来讲，他们讲吴思瑶，啊，吴思瑶跟张思纲已经超，你知道吴思瑶赢张思纲是10%以上，然后呢，再来吴佩益，吴佩益对上钟小平跟虞美人呐、啊，确实差了一点点，可是你们不要忘记哎、钟小平现在是绿的钟小平哎、他怎么跟吴佩益选呐、他是绿的钟小平哎、我讲难听一点呐、那他们还列了我刚刚讲苏系吴秉睿哦、你知道吴秉睿跟这个所谓国民党的。赢了他8.69%啦，然后点点点，我觉得最扯的还有什么？台南的郭国文也列在里面，郭国文是赢国民那个无党籍赢了11.98%哎，再来，他为什么还要挑一个对象叫彰化的陈秀宝？陈秀宝是赢12.19%哎，我觉得最扯是什么？云林的刘建国。刘建国赢国民党的是18.96%，哇塞，这个要怎么罢免啦、我是这样想啊，我觉得国民党 这猎杀20绿委的名单一定要认真交办下去，一一猎杀。为什么？我跟你讲，你猎杀不成啊，反成保佑。我跟你讲为什么？为什么？当我这样群起说，我国民党这20个我要开始去罢免，我告诉你，这里面能罢掉的几率有几趴？你连第一阶段搞不好都过不了，对、你只会难看。那我现在请问你，你2026怎么选？2026怎么选？你是要帮刘建国提早帮他造势是不是？你是要帮苏巧慧提早造势是不是？所以我真的觉得国民党真的是国民党立法委员应该要以民生为基础想办法嘛。那我们反过来讲，要罢可以啊。我跟你讲，国民党有几个是几趴5%以内。突厥籍只差多少？0.58%，他只赢0.58%，叶元之1.35%。我告诉你，我们罢一个叶元之，你们罢20个，搞不好都罢不掉。所以叶元之不能输啊！所以当国民党你真的要启动全台大罢免，20个绿委，我跟你讲，我们这边也自己启动啊，我们只要一个就好。我们来看我们获胜率多少啦，我们获胜率搞不好100%啦，对不对？所以我就觉得你叶元之会不会担心，如果玩起全台湾大罢免，叶元之只赢别人1.35%哎。对啊，所以我真的不懂国民党现在是不是已经没有什么战略了，刻意在台风天放出这个猎杀20绿委的这样的名单，我觉得真的是蛮可怜的。可怜，好聪明哦！来问一下这个义夫啦哈。当然，这个谢国梁呢，在放台风假的这个部分呢，你怎么评估后续的政治效应？第一时间呢，率先宣布要放，然后后来呢，故意延后这个3分钟。那当然也有人分析说，谢国梁是怕说没有注意到他，因为他这个罢免不是要热战吗？所以那你怎么看这个后续的政治效应啊？我觉得第一个放不放假的事情也没什么太大的政治效应了、因为有太多的理由可以解释嘛。你包括、高雄已经放3天了，第一天也无风无雨啊，都可以去做解释。我觉得放不放假的政治效应并不大，我觉得关键在于基隆的灾情跟救灾的速度，这个才会影响谢国梁的罢免案。我觉得基本上放不放假的问题就吵一吵就解决。所以谢国梁是紧张的嘛，一听到那个淹水他马上跑去我来看灾了、当然看灾又是另外一回事、看灾然后说你有来关心，但是看灾过后呢？对，这才是如果你看灾完了以后一个礼拜我的灾情依然存在而没处理呢、所以我觉得
后面是台风过后才是谢国梁的关键，并不是现在是关键。因为你现阶段最简单一件事，高雄灾情很严重啊，各地不断的传灾情啊，大家后面看的是你市长率领的团队去如何救灾，如何让人民的损失减少，如何减少民怨，这才是关键啊。对，所以谢国梁基本上面临的问题是台风过后的问题，因为台风过后有没有民怨才是关系到 他罢免案的问题。我觉得放不放假那个都是一时之间大家吵一吵就结束了。那至于说刚才那个罢免名单，我觉得说一句话，不是罢免得了罢免不了，从政治上来看，不是我罢免的你罢免不了。如果你们一旦发动罢免，我也发动罢免，是要跟你搞蓝绿对决，是要吹票，我蓝的票要吹出来互助叶源之，你绿的罢免，绿的去吹你的票互助，那个是蓝绿对决的空间。当你罢免风潮蓝绿形成对决的时候，你不要忘记一件事，不管民众党现在柯文哲案件影响多大，不要忘记他至少 10% 的选票不会投给，不会去投罢免那个蓝营的票，他会去投罢免绿营的票，所以他里面你激起了一个选举的全，你罢免变成变相选举的时候，那又是一次蓝绿的对决。其实我不见得要罢掉你，我只要形成蓝绿对决，我的票出来，我可能保住我的立委，所以那个概念是不一样的。Okay, 所以那一个我，如果我是国民党里面的人，我也一定跟你搞爆搞罢免，我不在乎罢得了罢不了你，我在乎的是营造一个蓝绿对决，在罢免上变成另外的一次选举，我才能动员，对，我才能动员出我的人来互助我的人，互助我的立委。所以我觉得那个概念跟选举的概念比较不一样。